剪刀钝了怎么磨？应该磨哪个面？向前推还是向后拉呢？还不知道的朋友，这个视频您刷着了。下面教您正确方法。大家好，欢迎来到美食彩味，一起跟着视频看看具体的操作方法吧。在生活中，剪刀是我们经常会用到的工具，但随着时间的推移，剪刀往往会变得钝钝的。不说剪衣服、剪食材，就是剪薄薄的卫生纸，都显得很费力。这时候就需要对它进行磨剪，但是很多人在磨剪时都会遇到一些困惑，究竟应该磨哪个面，具体该怎么磨？下面我将分享我的学习经验，教你正确的磨剪方法。第一个诀窍是磨斜口面。先教大家认识一下剪刀，看这把剪刀呢有3个面，它有平面，有斜面，最底边这里是它的小斜面，这个也叫刃面，要磨就磨这个刃面，其他的面呢是不能磨的，特别是对于新手来说。想要磨好剪刀，首先要选择合适的磨刀工具，最常见的磨刀工具有磨刀石、磨剪器等，其中磨刀石是最为传统也是最为常见的磨刀工具。那下面开始演示正确方法，认清楚剪刀的几个面，然后找准平面，将这个平面对着自己，然后往下压，压到这个小斜面和这个磨石平就可以了，接触平就可以了。好了，我们朝着一个方向轻推几下，这个只用轻推就可以了，不用来回拉。很多朋友不懂到底是该向前推还是向后拉，这是一个很常见的疑问，但其实并没有绝对的答案，向前推还是向后拉都是可以的，关键在于你熟练的程度以及掌握的角度。对于初学者来说，向前推可能更容易掌握一些。当我们向前推动磨刀石时，刀刃会与磨刀石产生摩擦，从而使刀刃更加锋利，磨起来也会变得得心应手。磨好后呢，也不会有太多的问题。磨的同时呢，要注意磨刀石的夹角部位，然后磨剪刀的中间部位，最后磨剪刀的剪角部位。因为这个剪刀不是很硬，所以不需要久磨。硬的剪刀呢，稍微磨久一点，大概磨个4、5、6、7、8下就好啦。磨好一面后呢，我们把剪刀反过来，再磨另外一个刃。剪刀之所以会变钝，主要有2个原因，一是使用不当，比如剪硬物或者是金属线会让剪刀受损；二是时间的摩擦会导致剪刀变钝，所以需要不定时的打磨。那如果自己学会了，是不是就能省好多事了呢？可以大大减少更换剪刀的频率了。用磨刀石磨剪刀时要注意，磨刀石分为粗磨和细磨2种。通常使用时，需要先用粗磨石打磨剪刀刃口，然后呢再用细磨石进行修正，这样可以使剪刀更锋利，效果更好。磨剪刀时要轻不要重，用力要均匀，切记不可用力过猛，否则容易损坏剪刀。2个面都磨好后，我们再处理一下这个平面，然后我们把这个平面，也就是前面说不能随便磨的面给磨一下，就磨一次，2个平面呢都这样向上拉一次就好，这个千万不要磨多。这一步的目的呢，是为了消除前面打磨时留下的卷刃。好了，这会儿我们的剪刀就磨好啦。再用同样的方法来测试一下。哇哦，是不是感觉吹毛可断了？咔嚓咔嚓，使用手感可真的是太好啦。俗话说，工欲善其事，必先利其器。磨剪这件事看似简单，却蕴含着深刻的道理。正所谓磨刀不误砍柴工，
一个得当的方法能让工作事半功倍。现在剪刀呢是锋利了，可就是还有点脏脏的，要是用来剪食材可就不卫生了。可是面对锈迹斑斑的剪刀，很多朋友呢不知道该怎么办。不着急，下面我教大家怎么处理。我们往剪刀表面撒些可食用小苏打，这是我们清洗小苏打必须的材料，使剪刀面都有小苏打了。这时呢，我们再准备少许的白醋，倒入少许在剪刀面上，这样它就能和小苏打能发生反应。那么做成的小苏打水就能将剪刀上面的锈迹去掉了。包括剪刀上的一些脏东西都能够被软化掉。浸泡10分钟后，我们取一把一次性牙刷，沾上一点牙膏，来把剪刀刷洗干净。我们将小苏打触水浸泡一段时间，这样剪子上的锈迹和脏东西就去掉的差不多了。随后呢，我们用牙膏来刷洗。牙膏它不仅仅是洗牙清新口气的利器，还能在生活中发挥出意想不到的作用。因为剪刀中含有磨砂剂和清洁剂，具有一定的磨削和去污的作用。这也解释了为什么涂抹牙膏后，剪刀能够光亮如新，更加锋利的原因了。这些小妙招的背后，不仅有着实际的效果，还蕴含着一些有趣的科学知识哦。现在把剪刀漂洗一下，将剪刀反复用清水冲洗几次，这样就能将剪刀清洗干净了。把水分擦拭干净，就和新的一样好用了，焕然一新的感觉。爷爷常说，剪刀如人一般，需要定期保养。平时使用后应该用干抹布擦拭干净，避免积存水珠和腐蚀物，然后将剪刀收好，放置在干燥通风处，这样可以延长剪刀的使用寿命，减少钝坏的几率哦。好啦，今天的视频内容呢就分享完了。如果您看了觉得今天的内容对您有帮助的话，记得点赞、转发、分享哦，希望可以帮助到更多的朋友。点击我的视频头像，还可以观看更多的精彩内容。每天呢都会更新不同的有趣的视频，记得关注我哟。感谢您的支持，我是瑶瑶，我们下期再见啦。亲爱的朋友们，这是视频不易，您的每一个留言和每一个点赞、关注都是我前进的动力。如果觉得我的视频对您有帮助的话，请您给我点个赞吧。